你不觉得你最近怪怪的吗？怪吗？我怎么了？反正就是跟以前不一样。不一样？哪里不一样？是不这样了吗？还是不这样？无耻！就是突然间不想了。我每天这么缠着你，你不是感觉挺烦的吗？我没有。姐姐，没有啊。杯中夜色在坠落，是谁打破这片沉默？原来是我为所爱擦枪又走火。我不愿做暴风雨中的飞鸟，也不愿长眠于深渊，只祈祷在下一个10年挣脱这黑暗。每次见到你，我都想逃走，但是我在克制我自己。还有，我知道我在做什么。当棋局逆盘，让命运反转，你直接就总站住！圆满。当一切的悲欢，尘埃落定，曲终人散，只不用的浪漫，不是为欢。喂，你有事吗？我想吃牛排了。有那么好吃吗？好吃。我之前也给阿肖做过，他还觉得我做的老呢。你说的没错，我最近是挺奇怪的。我不喜欢梁晓。这还用你说吗？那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看你的眼神和我看你的是一样的。他是我弟弟，我们从小一起。你是在跟我解释，还是在给自己洗脑啊？莫兰，你是一个聪明的女人，你是真的看不出来梁晓对你的感情，还是你明明清楚，但为了不伤害你们的姐弟情，也不伤害他，所以选择包容他对你的越界？是，我是有点奇怪，因为我气梁萧，气你，我更气我自己，我气我自己，甚至没有什么生气的资格跟身份。所以莫兰，我特别想问你一个问题：你对我
到底是什么样的感情？好，我先说。我喜欢你，木兰。我以前从来没有明确的说过这句话，但我今天想直白的告诉你，我喜欢你。木兰，你喜欢我吗？我现在没有心思想这些，我脑袋乱得很。我喜欢你，木兰。我比你坦诚，也比你勇敢。什么事儿这么急？儿子觊觎小妈，不惜抹黑生父。少爷，董林反击了，现在情况很不妙啊。到头来，还是让人看见了陆家的笑话。少爷，我们只要打开祠堂密室，就能找出董林取代老爷的铁证，咱们就能除掉他。别难过，我先去了。姐姐，我们该走了。你撒手！10年，我小心翼翼呵护了10年，你凭什么？梁萧，我之所以这么纵容你，是因为我当你是木兰的弟弟，凭什么定义我跟姐姐的关系？阿萧，你既然不知悔改，你答应过我不再冲动，你好好想一想。姐姐，你答应过我，你不会抛弃我的。我是答应过你，但你从一开始就没有遵守诺言。还有，我说了，我们是姐弟，只能是姐弟。不信，我不信。如果你担心，我会暗中派人跟着他。杯中夜色在坠落，是谁打破这片沉默？原来是我为所爱擦枪又走火。我不愿做暴风雨中的飞鸟，也不愿长眠于深渊，只祈祷在下一个10年挣脱这黑暗。要巧言令色，要心思荒漠，我有着执着踏破山河，当棋局你